我願稱季星為永遠的神，要是真給他拉滿預算，他手做出來的賽車必須得是這樣。要知道季星的原型本就是全國最頂級的維修組長，沒有他修不好的車。在簡陋的改裝車間裡，他攥着不足200萬的微薄預算，硬生生改出3台風神戰車，一輛敢和財大氣粗的光刻車隊正面硬撞，絲毫不慫，一輛助力拿下巴音布魯克第2名，還有一輛看似只能跑2個彎道，卻能支撐張弛全油衝刺完整個賽程。他更自帶心靈療癒 buff， 正賽復盤時幾句話便能撫平隊友焦慮，穩住軍心，攜手拿下最後一屆賽事冠軍。如今登上國際舞台，憑季星的頂尖技術與封神經驗，預算從不是他的天花板。這位頂級工匠必將炸翻整個國際賽場。